任天堂最近真的搞作多多，除了出了个闹钟之外，还推出了他们自家的音乐串流服务 Nintendo Music， 让大家平时搭车、出街甚至做运动都可以播着自己喜欢的游戏音乐。 Nintendo Music 汇集了任天堂很多经典游戏作品的主题音乐，包括《塞尔达传说》、《皮克敏》、《动物森友会》、《Super Mario》系列、Pokemon、Sepulton、星之卡比和金刚等等数之不尽耳熟能详的你都可以找到，在未来还会继续 update。 用家除了可以用 game 找音乐之外，还可以用角色找音乐，而且都有提供心情 playlist 的选项。 Nintendo Music 是归纳在 Switch Online 的服务之下，有订阅开 Switch Online 的用户就有福利，可以免费使用 Nintendo Music，而没有订阅的新用户都提供了7日的免费体验，其后收费$25一个月、$65三个月、$155一年，即日起已经投入服务了。大家可以去到 App Store 和 Google Play 下载应用程式。今日D料速递的时间就差不多了，如果想知道更多吃喝玩乐科技有趣新知，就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了，按完个通知钟仔，有新嘢就第一时间知。中意嘅记得俾 like， 下次D料速递再见。